先把这个螺丝拆了，这个螺丝拆了，然后再把这一个，再把这一个，再把这一个拆了，这一圈都打开之后，用手提着这里，把它提起来，一边提侧着放，侧放，然后把这个扎带剪掉。剪掉之后就可以拔掉这个线，这样可以独立出来拆的。首先使用一个8毫米的套筒和一个3毫米的内六角扳手，先将风球拨片给它松掉。8毫米套筒伸在机器里面，将螺钉固定住。然后用内六角将其松动，然后从另外一个。微微松开，松到这种状态。然后使用 M5的内六角，将这边2颗螺钉给它松动，这2颗螺钉给它松掉。注意有螺纹胶，要使点劲。这一颗。松到这种状态，松掉之后，它已经松动后，将风球拨片上台，将十字转盘倾旋拿出来，用2.5的内六角扳手将4颗电机螺丝松动。松的时候可以用手在下面托住。
啊，这样电机就已经松下来了。安装时注意电机方向，电机这一头是朝着面板，将电机放进去，转过来。可以用手托住，绑上。将螺丝上进去，注意这上面螺丝上面要加螺纹胶，螺丝前端要加螺纹胶。将4颗螺丝拧紧，用2.5的内六角。将2颗 M6×16的内六角螺钉前端蘸上蓝色的螺纹胶，拿起拧在十字转盘上，微微拧紧。注意，电机头上有一端是有扁口的，其中一颗螺丝与其中一个螺钉要对准电机的扁口，将跟这个并在一起，将螺钉对准扁口位置放进去。调试好合适的高度，将扁口的这头螺丝先将其拧紧，将转盘调整为合适的高度。然后将另一头螺丝接着锁紧，最后还是将 M8 的操筒将机器内部螺母顶住后，拧紧 M3、M4乘以12的半圆头螺母，这个先删了，我先大概拧一会儿。最后将组装好的线，有13号线，上面有对应的13号线，就接入13号主电源，
将其插入。这个线序是9号线，9号线插入这里。现在插上的是新电池是吧？最后一根是5号，5号将其插入。接线完毕。